自2022年9月21日，每日圣眼光读经，阳光的呼召。圣经彼得前书第5章，咱来对第8节看到14节，咱做伙来读。着谨慎，着警醒，因为恁的对敌魔鬼，亲像地吼会使四界行，伫找通吞食的人。着靠坚定的信心来抵挡伊，因为恁知全世界的众兄弟姊妹拢在经历相款的苦难。赐一切恩典的上帝，就是通过基督来呼召恁进入永远的阳光迄位。伫恁暂时受苦以后，一定会亲身甲恁重新建立，使恁气力，互恁坚固徛在。愿权能归乎伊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通过忠实的兄弟谢拉，我写即张短短的批互恁，来勉励恁，搁见证这是上帝真实的恩典，就伫即个恩典顶面徛在。踮伫巴比伦甲恁边边受警调的教会，甲恁请安。我的囝马可嘛甲恁请安。着用听的三针互相请安，愿平安归伫恁所有属基督的人。以上。阳光的呼召。几年前结束顶一间教会的牧养工作，倒转去故乡住的时，周围厝边差不多拢是已经伫遮定居侪年的非基督徒。还会记得拄呾搬转来大省1-2年，拢会当感受到因对我特别关心。检采是彼此无够熟悉，检采是因想要保护家己的领域，所以有一阵仔我常常需要甲某一寡厝边进行沟通。除了平和的沟通，也难免语气有激烈互动的时。将近4年来，这艰苦心的经验，虽然拢已经诚侪过往婚姻，也互我学习到，伫无同的信仰、族群甲价值观的环境中，安怎搁较按来倚靠上帝，遵行伊的话语，用荣耀上帝的态度甲行为来回应即种的挑战。彼得伫批信中不断劝勉当时的读者，爱守条基督徒身份，守条信仰。伫面对压迫的时，毋通用歹报歹，反倒爱用好行为来见证主的名。彼得的话也提醒今仔日的咱，毋通用血气回应遐个恶意、无公义对待咱的人，因为咱上大的武器是疼，是受苦的心志。咱的仇敌毋是遐个对着咱的人，是背后的魔鬼撒旦。所以，基督的军队者爱用信心面对仇敌。当面对仇敌的时，咱犹原爱谦卑顺服伫上帝的带领之下。每当面对信仰的压迫甲挑战的时，爱知影咱并毋是孤单的，因为彼得、保罗等等这个信仰前辈，甚至全世界信主的兄弟姊妹，也拢经历同款的苦难。所以，咱着用同款相信上帝的心志来面对苦难。伫批信落尾，彼得讲荣耀的呼召，就是叫咱进入基督永远的荣耀。就算坚定信靠军队耶稣，可能遭受世俗社会的排斥也是压迫，总是上帝呼召咱，为着要互咱进入伊，为着咱存留永远的荣耀。
苦难是得到荣耀的一个过程，毋过这并毋是讲停留伫苦难，咱就会当享受荣耀。实际讲，咱需要经过信仰的历练，伫其中因为信靠搁活的主耶稣，会当搁较深明白伊就是咱的拯救者。苦难生信心，就亲像真侪信仰前辈的见证共款。咱若坚定信靠、顺服上帝，安尼伫暂时的苦难中，上帝的确亲身赐福气互咱，互咱赢过一切艰难。伊要甲咱同在，互咱同享基督的荣光，得到迄荣耀的冕旒。当苦难来临的时，咱毋通逃避，是爱持守信心，顺服上帝的带领，谦卑家己，勇敢向前迈进。安尼就的确会得到荣耀的冕旒。这就是上帝对咱的呼召。上帝若无甲苦难赶走，咱犹原爱顺服，勇敢面对苦难，相信伊的确互咱完全，互咱得到快乐。既然经过苦难的，要诚做搁较有信心、搁较有快乐的人。默想，读了今仔日的经文，我对捌拄着的困难有甚物新的领悟？读了今仔日的经文，我对捌拄着的困难有甚物款新的领悟？做伙来祈祷。上帝啊，求你帮助我，伫苦难中无软弱、无妥协，反转爱积极侍奉，互我会当同享你的荣耀，奉主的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赐予你身心灵拢勇健平安。